咁但试咗好多方法之后咧，即系我想要嗰效果，始终都做唔到。于是乎咧，我就而家就用翻我旧个电脑做住先啦，咁样嘅。系啊，唔好意思啊，你哋等咗几分钟添，因为你都知道我平时都好准时。咁好啦，咁啊再讲多次头先我想讲嘅嘢啦。多谢大家话俾我听，头先冇声先啦，多谢你哋啊。咁啊，首先咧就好多谢欢迎大家嚟到我嘅直播啦。星期六又见到大家，喺几日之后又见到大家，好开心。咁我就我叫小小雪啦，我第一次嚟我个频道嘅朋友。咁我系逢星期六嘅夜晚九点钟咧，都会喺度做一啲唱歌嘅直播啦。咁如果你喜欢听歌啊，或者系同我哋呢度喺直播间嘅朋友倾偈啊，咁样咧都好欢迎你哋到我哋呢个频道就可以系啦，大家又喺度倾下偈啊，听下歌啊，咁样啦，好冇？多谢你哋呀，多谢晒，多谢晒。咁同大家say 个 hello 先，我睇下边个系霸头位嚟咗嚟 say hello 先。Hello Wilson， 你好 Ola， I'm doing good， thank you Wilson， 多谢 Happy Every Day， 彩霞阿伟 ，Paul Chow， 华健 EM， 你好啊，你好啊，Edwin 你好 ，Hello W Kwon， 我发觉咧，原来我一路都成日嗌咗你做 K Kwon， 我唔知点解，我成日都觉得系 K Kwon， 但系唔系，我睇多几次，原来系 W Kwon 嘅，多谢你啊，定系叫你黎生好啲啊？你系男士嚟噶系咪啊 ？Good evening，Good evening，Hello 小飞象，多谢你，多谢 Kenny， 张生张太。Selina 嚟啦，坐下。Gordon， hello。Mabel 你好 ，Tom 妹。Alan Chan， 仲有Ing Ing 系咪啊？睇下先。咦，走咗添我个版面，等我阵啊，入翻去先。睇唔翻你留言先，等等啊，要一啲时间。咁啊，喺等緊有時間就話俾大家聽，今日呢個禮拜都好充實、好忙碌啦。咁啊，相信大家都一樣啦。係啦，睇翻你哋啲留言啦。OK， 好啦，咁仲有邊位朋友未打招呼啊？Derek，Oh my God， 今日好靚女，今日即係平時唔靚啦，係咪講？即係多謝多謝 Derek。Oh my God， 多謝多謝啊 ，Duncan 你好 ，Duncan 你好。婆婆婆婆你好嘛，婆婆彩霞啦，仲有 Alan Chan 啦。Gigi Lam 你好吗 ？Gigi 小吉又收到通知啦，又收唔到通知啊？点解会咁嘅？点解嘅 ？Hello 欧阳你好，晚上好。司徒你好，十三 Hello Hello 浮云华健 ，Quarky 你好吗？好咁啊。咁喺度咧，首先我都想，因為我上星期三咧忘記咗多謝幾位喺星期三贊助嘅幾位朋友啊，咁所以喺度咧留多即都多謝一次啦，好多謝婆婆啦、EM 啦，同埋 Patrick 喺星期三嘅贊助過四月十四號嗰個特別嘅日子，好多謝你哋即為我而俾出嘅愛心，多謝曬你哋 ，thank you。多谢晒，咁啊喺直播开始之前咧，亦都有收到小飞象啦、Edmund 啦，同埋 Ivan 嘅赞助，好多谢你哋，多谢晒，多谢。好，咁样咧，咁我哋咧，不如就开始我哋第一首歌吧。咁我今日嘅安排会系咁样嘅，就会系有几首咧，我哋之前咧喺投票嗰度咧就讲话，我比较少唱啲噶啦。咁亦都會係一啲我自己都好想 share 俾大家嘅歌咯，咁就喺大家喺 caption 嗰度都有見到我題目嗰度咧，就有兩首歌咧，就係、是我想試唱俾你哋聽嘅，都係一啲我未唱過歌，但係我覺得應該都係金曲嚟嘅咁啦。咁分別就《遠望就是明天》啦，同埋《新鴛鴦蝴蝶夢》嘅，係啦。咁跟住就係咁多啦。仲有如果有時間許可嘅話咧，我會唱埋嗰四首之前咧喺。投票的時候咧，話我嘅金曲，但係可能排名比較後嘅個組別。Hello， 他是朱金剛。Hello， Hello， 你好，你好，謝謝，謝謝你們來。不知道為什麼，說小哥，他說也是收不到那個通知，不知道為什麼。好的 ，Hello Kenny， 葉子 ，Hello Hello， 多謝多謝 ，Happy Every Day， 掌聲。係啦，咁。咁不如试咗首新歌先啦。嗱，咁呢首咧《新鸳鸯蝴蝶梦》咧，就系粤语版嚟嘅，咁我试下咯。
没有三分爱意在，怎惹七分伤与害？爱恋一对字拆不开，旧爱一声再见后，转眼新欢走过来，爱新不爱旧还是爱？历遍风花与雪月，可有结果可有缘？上天上地太辛酸，乱世心慌已更乱，找个青天许个愿，怨天且怨地难尽怨。天一次永远不死，哪管那段年代，红男绿女都相信相爱可化蝶远飞，游戏生早化作传奇，追忆夜落已悲，最难判是与非，又甜又苦全是戏。七分相与害，爱恋一对字拆不开，旧爱一声再见后，转眼新欢走过来，爱新不爱旧还是爱？历遍风花与雪月，可有结果可有缘？上天上地太心酸，乱世心慌已更乱，找个青天许个愿，怨天且怨地难尽怨。恩怨似永远不死，哪管那段年代，红男绿女都相信相爱可怕蝶远飞，旧戏新早化作传奇，追忆夜落与悲，最难判是与非，又甜又苦全是戏。鸳鸯似永远不死，哪管那段年代，红男绿女都相信相爱可怕蝶远飞，游戏生早化作传奇，追忆夜落与悲，最难判是与非，又甜又苦全是戏。咁有新鸳鸯蝴蝶梦咧，多谢大家，大家都好似好喜欢呢首歌喎、哦，我都估到噶啦，呢首歌都好 hit 噶嘛。其实我想讲，妈咪都十分喜欢呢首歌噶，妈咪超中意咯。Hello， 咦，保护艺人我见到 ，Hello， 你好嘛？Mr. G，Mr. G 啊，朱先生，先生。小小雪今晚好似白雪公主，简单就是美，多谢。简单啲今晚着得，其实我下边一条短裤嚟，好热咯。香港已经变得系啊，已经要换季啦。我哋首歌好似包公插曲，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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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包青天噶，系啊冇错，你讲得啱啊。小飞象话第一次唱咧已经咁好听，多谢小飞象，多谢，系真系第一次，其实我住我系寻日先学嘅。多謝，即係咪我已經一路聽過呢首歌噶啦，不過尋日係攞翻誒邊一個版本啊，邊個 key 啊等等咯，要揾一個粵語版都揾咗一段時間其實。The mic can be a little higher， 哦好啊 ，Thank you， 唔該曬 Wilson， 多謝小豬，多謝千瑞 ，Hello Hello， 浮雲啦，好中意首歌啊，太好啦太好啦，粵語版唱得好好，多謝多謝，我好嘈添後邊個 background，Hello 司徒。粤语版好好听啊！咁我下次唱多啲啊，睇下睇反应啊！大家中意嘅话咧，我除即系都系我都可以唱多啲嘅。
Tom 婆婆晚上好啊 ，Mabel first time hearing in Cantonese， 哦系咩咩？即系你听过国语版噶啦已经，嗯，咁就好啦。其实我觉得呢个广东版都唔错嘅，唔错。但系国语版啲词好似凄美啲啊，你哋会唔会有咁嘅感觉啊？多谢 Gordon 啦，好好听，多谢 Happy Every Day 掌声小吉。暂时41个女，系咁嚟嘅朋友咧，好多谢你啊！咁咧，除咗你每次都希望能够嚟到直播间度睇我直播之外咧，都咧不忘咧系可以帮我咧点一点赞啦，同埋 share 俾你身边中意听歌嘅朋友啦，同埋喺度留言噶，多谢晒你哋啊！非常之好鼓励噶啦，你哋呢啲做呢啲行动已经多谢，好实际噶啦已经。好多谢小吉啦，保护艺人啦，婆婆，原唱系边个？何家劲啊！第一次听广东版，咦，原来大家都是第一次听广东版，唱得好听都系彩霞。Thank you, thank you. Hello, 主播 Shy， 你好，你好。Hello, hello. Duncan， 对你太在乎，支付宝支持，对你太在乎啊！我要抄一抄，可能未必有喎。如果我今日唱唔到，下次唱俾你听得唔得？有机会再唱。对你太在乎呢首歌，其实我都好中意。其实 actually 我系谂紧下一次做专题咧，用边一个睇下好 interesting 喎。你咁样讲开，我谂住下一次做专题用边一个歌手啦。咁嗰日谂起都系谂紧陈慧娴啊、陈慧琳啊咁样。跟住我谂紧，对你太在乎系陈慧琳噶嘛？咁都系其中一首我本身想唱嘅歌。多谢 Duncan， 多谢晒你支付宝支持，系咪俾咗我添噶？你已经喂，好多谢，多谢晒你嘅实际行动支持，多谢晒你，多谢多谢你啊 ，Duncan。提我啊，如果我忘记咗，可唔可以即系我自己都 mark 翻低先？我惊我自己唔记得。其实咧，唱点即系唱你哋点唱歌，唔系话。一个好难度的，但是要找一个底板好呢就不是常常有咯，即是这些是可遇不可求的底板。小雪雪不用介意，都是一样称呼，即是你的造型，我一直都讲错你的名字，我真的很不好意思的，多谢你说我造型好，多谢你小飞象原唱何家劲，哎呀 Q5 Hello 你好，迟了添不要紧，因为很多人都说不收不到信息通知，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小雪雪你好听，多谢多谢 Porsche， 多谢嘻嘻，多谢唔紧要迟到，多谢希希莅临，多谢多谢晒。多谢最佳大系居住嘅大系啊，喺我屋企附近，我都系佐敦。昨天睇呢首歌，系啊系啊，小飞象昨天提起呢首歌就唱学唱，所以我就喺寻日学唱，大家都已经证实咗呢样嘢。Hello, Mr. John，Hello， Hello 三少 ，Hello Hello， 张生张太 ，Hello 大家好。好啦，咁我哋点唱男人不该让女啦。嗱，呢啲点唱咧都非常之欢迎嘅，不过未必系今晚唱嘅，所以你哋可以你可以尽写嘅，但系即系当系一啲我嘅 idea， 即系几时去唱呢啲歌咯咁样。咁啊，至于我哋都系围绕翻我哋本身准备咗嘅歌咯，即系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因为我会有把握啲 for 呢个音乐底板系唱得好啲嘅咁样。多谢晒你哋嘅点唱，多谢我哋 po 啊！我收唔到通知，系咪啊？好多人都收唔到通知，你系咪已经开咗个信息通知噶啦？拣咗全部噶啦，已经系咪啊？唔知点解咧？奇怪！今日大家听我把声，其实知道我未好翻晒嘅。不过咧，相比起星期一，我已经好翻好多啦，哈哈。唱第一首歌已经咁劲，可想而知。多谢三少。好啦，咁我哋不如由一个查一查先。嗱，咁我哋第一首新歌咧，即系大家所谓新歌啦，即系第一次唱嘅歌啦。我已经唱完啦呢首歌，新哎好开心啊！大家都中意呢首歌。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不如开始我哋唱好听说爱情会来过，送俾大家。一种缺乏，所以我们都喜欢情歌。不管爱在进行中，还是人未萌芽，不管你爱他比较多，还是他爱你比较多，爱或被爱，其实都是一种喜悦。在朋友那儿听说，自信的你称赞过我。
想亲他替我向你问候，自慰了怕见了说不出口。你对以往的感触还多不多？曾让我心碎的你，我依然深爱着。在朋友那儿听说，自信的你成长过我，我要他帮我对你隐瞒，自知怕见了面会更难过。我对以往的感触还那么多，曾给我幸福的你，我依然深深爱着。有一种想见不敢见的伤痛，有一种爱还埋藏在我心中，我只能把你放在我的心中。这一种想见不敢见的伤痛，让我对你的思念越来越浓，我却只能把你放在我心中。只是怕见了面会更难过，我对以往的感触还那么多，曾给我幸福的你，我依然深深爱着。有一种想见不能见的伤痛，有一种爱还埋藏在我心中，我只能把你放在我的心中。这一种想见不敢见的伤痛，让我对你的思念越来越浓，我就只能把你放在我心中。对你的声音，你的影，你的手，发誓说我没有忘记过。而关于你选择了现在的他，我只能说我有些难过，为这瞬间你的灯光。有一种想见不敢见的伤痛，有一种爱还埋藏在我心中，我只能把你放在我的心中。哦，这一种想见不敢见的伤痛，让我对你的思念越来越浓，我就只能把你放在我心中，只能把你放在我心中。爱是一种需要。多谢，我见到 MK 大哥上嚟啊 ，Hello MK 大哥，我都知 MK 大哥好中意首歌，多谢 MK 大哥，你好吗？等下大家嚟留言先，留言，你收到通知啊 ，Po One， 哎呀咁就好啦。
男人不该让女人流泪。这首歌好像真的没唱过，我都很喜欢这首歌。Hello Like Can， 三月平均气温是最热吗？真的啊？我还觉得今年有少少迟了热添。今晚可以看你直播，一休是吧？每日一休，每月一休。OK， 偷到哪里？Hello， 周叔叔你好，周叔叔。睇紧大家留言啊，对你太在乎，好好听，我都好中意，我真系识唱噶。Selina 好啊 ，Selina 都好 ，Selina 都系唔同嘅年代歌曲都有啲中意嘅歌曲，多谢你啊，多谢。Hello， 我见到大家 ，Death， 我已经睇咗噶啦，之前已经。饮多啲水好啊 ，Alan C， 多谢你，多谢。多谢关心。Hello Gary Dong， 你好吗 ？Thank God it's Saturday 。我想你，多谢中国菜，我都想快啲，几时喺宴会度见到大家，希望快啲啦。多谢保护艺人 Gordon MK 大哥嘅掌声。经典国语歌的动听演绎，谢谢朱金刚，谢谢。多谢张三张台发文。W 框黎山黎山，多谢黎山。国语日渐进步，悦耳动听，谢谢。我的国语好烂，我慢慢进步。我如果之后我真的开一个国语台的话，那我就可以进步一点了吧。多谢多谢 Chan Chan，Hello Chan Chan 你好吗？哎呀，我中意你嗰个感叹好深深啊，近排变咗我最爱。多谢啊，华健说说轻柔咩啊，漫长情深演绎令人陶醉，多谢多谢 Happy Every Day， 邓勤好听，多谢 Alan C Chan Chan。谢谢你们，大家入嚟俾 like， 多谢你帮我宣传啊，多谢 Selina 一百分 ，Hello 阿 Jo 你好，点咗赞啊，多谢小飞象，多谢，Hello Wong Can Ho 晚上好 ，Wong Can Ho 你好吗 ？Steve Lau 你好 ，Hello Hello 欢迎入嚟，欢迎欢迎，好啦，啱啱由听说爱情回来过啦，紧接住嘅咧就会系一首大家都好中意嘅歌。亦都系大家好中意我演绎嘅歌，呢首歌亦都有一段时间冇唱啦。That's why 喺呢一个 list 嗰度咧，当时就俾大家拣嘅。咁本身咧就有《听说爱情回来过》啦，《雨泪抱拥》啦，《偿还》啦，《守神记》嘅，系啦，仲有一首歌，不过近排唱过《香水有毒》，不过唱过，所以就费事再唱啦。咁咁好啦，跟住之后咧就《听说爱情回来过》嚟呢首咧就系王菲嘅歌曲啊。从未将你的贴上，从游翻自左欣赏，从未躺进花上贴身素养，怎会当寻常？从未听你的舞姿，撩动花瓣的声响，从未真正放手，所以以为拥抱会漫长。偿还过才如愿，要是未曾偿清这心愿，心不会转，风不会穿，因此太稀罕继续相恋。偿还过才情愿，闭着目承认故事空缘，什么都不算什么，即使你离得多远也不好抱怨。从梦中看到苏醒，从未跟你畅泳，怎么知道高兴会忘形？
从未跟你饮过冰，嚟到天气看风景，从未攀过雪山，所以以为天会继续晴。常幻过才如愿，要是未曾尝清这心愿，星不会转，风不会转，因此提起可继续相恋。常幻过才情愿，摆着目承认故事空缘，什么都不算什么，即使你离得多远，也不好抱怨。常幻过才如愿，要是未曾尝清这心愿，星不会转，风不会转，因此提起可继续相恋。常幻过才情愿，闭着目承认故事空缘，什么都不算什么，即使你离得多远，也不好抱怨。Thank you， 呢首歌系《上环》送俾你哋。Thank you。多谢阿 Q 五嘅赞助，多谢你，好多谢晒。呢首歌叫《上环》，唔系红豆啊 ，Derek。Steve， 我想你唱夜机，点解你会？我有夜机啊，今晚真系好叻啊你！你睇到我张猫纸啊嘛？中破菜，雪雪表现超卓，非常好，多谢你啊，多谢张生张太。我点诶、哎、提咗啦，呢啲好，多谢你哋。你好啊 ，Steve Lau， 你好吗？Hello 白兩金你好，好开心又见面啦。Hello Raymond 哥，你好吗 ？Lycan， hello。好，睇下有冇漏咗先。Hello Wong Kim Po， 多谢你。一只 Q， 多谢。一只婆婆，好多，我好中意个婆嗰、那个嗰、那个感叹好深深啊！多谢婆婆，多谢 Wilson， 好听，多谢阿伟 ，Happy Every Day， Shane， Alan。保护艺人，身体恢复不七七八八啦，多谢你关心。Hello Sunflower， 多谢你哋。咦，我哋有位朋友叫做 Hawk 钟妈 ，Hello， 你好吗？咦，马山，系哦，又见面啦，我记得你个名字。好啦，咁下一首歌啦。头先留个焦点，应该系《守神记》啊。守神记是其中一首嚟嘅，咁我而家唱埋守神记先。初肤浅得你恩，总似圣仙天有眼，
当真回头，未曾发觉我该苦含南极快没有冰山。当初专心等你烛光晚餐，从没有认识蜡烛怎样消散。当你的光环暗过世间，火柴何用困在五指山。而神迹失灵才知天大地大转得快，梦幻的生涯无非拖手逛街，怪得谁要敬拜你便没视力正观态，忘掉谁是你，记住我亦有自己坚地，无论你几高身价亦低过青花瓷器，平合我自己只顾投资于爱情，碰在你小宇宙损失对大世界好奇，回味谁是你，往日有什么品味，只要敢远飞亦能自创我的手神机，磨练我自己做人目光高过聚散分离，就凭你相爱大不了提升演技当做戏。从前只懂情人的感动力量最珍贵，未洞悉小巷大街遍地华丽，仰起头看见世界，我也会有我的气势。忘掉谁是你，记住我亦有自己坚地，无论你几高身价亦低过青花瓷器，平衡我自己只顾投资爱情，困在你小宇宙损失对大世界的好奇，回味谁是你，往日有什么品味，只要敢远飞亦能自创我的手神机，磨练我自己做人目光高过聚散分离，就凭你相爱大不了提升演技当作戏，抛开你先识去审美，往后我便有自己坚地，无论爱几高身价亦低过青花瓷器，平衡我自己只顾投资于爱情，困在你小宇宙损失看大世界的火气，回味谁是你，往日有什么品味，只要敢远飞亦能自创我的烟花技，谁是我自己，若然目光高过聚散分离，奉承你因往日双眼无处不停放大你，想快乐不靠神迹，才懂创世多谢晒，诶，啱啱呢首歌叫做《手神记》，容祖儿歌嘅歌曲嚟嘅，多谢晒，哇，见到你哋好多好多好多好好嘅回复啊，多谢，多谢你哋掌声啦，心心啦，花花啦，thank you。中环已经开翻好多档口，真系好希望中环可以见到你，到时一定会支持我，多谢你白两金，多谢。多谢 Wilson 感叹好心心。Hello Alex， 你今次冇 miss 啦喎 ，Alex 你好吗？日子话好期待小说街头快闪直播，好啊好啊，我都打算下个礼拜，预告预告，下个礼拜我会有直播，户外直播户外直播，多谢你哋，多谢，多谢 Hello Ada， 你好你好 Ada，
容祖儿说说唱容祖儿的歌哗啦啦100分，多谢多谢多谢 Selina， 好开心，甜在心头啊！要唱好多谢伟，多谢华健，说说由轻柔抒情的声韵，高中低音细挥洒自如，歌声自然流畅，多谢华健的赞赏，多谢多谢华。彩霞，我想听，我唱呢首歌好耐噶啦，知道，所以多谢彩霞，说唱得非常之好，好正，好耐冇唱，唱得好听，多谢你，多谢 Mabel。Campbell， 多谢保护艺人 Gordon， 哭哭中天使同唱，如唔系好明添。小说陈慧娴嘅歌，我有一阵我会有一首陈慧娴嘅歌，拭目以待啊！我会唱夜机，希望呢首啱你，多谢 ，thank you。晚风唔识喎 ，Ada。Hello， 多谢 Alex 嘅赞助 ，Number One Fan， 好多谢你，感动，多谢多谢 Alex， 好有感情，多谢 Alan C。Hello Charles，Hello 你好 ，Peter 你好你好，欢迎 Jam。Hello Patrick， 你好啊 ，Patrick 今日星期六，我上次讲错星期三话星期六，唔知点解。多谢 Patrick， 今晚你得闲噶系咪啊？多谢 Patrick， 多谢 Gordon，Welcome。Welcome 啊！而家已经系播紧呢首歌叫呢首歌叫做《守神记》A B C A B C 支持小小说，多谢。好，咁我哋继续啦，好唔好？咁啊，最后一首嘅之前嘅嗰个小唱区嗰度咧。咁就有最后呢一首歌咧，《雨里抱拥》啦。失不知心所中，你匆匆碎了的心早已动，还苦苦哀求着，还假装多情重，轻轻的放下，抛低我在半空。风吹不息的火种，人匆匆背上哀伤心过重，谁可知心沉重如高山一样重，迷痴痴的我欲动眼动，生生世世未忘掉我，只因今天有苦衷，心中苦痛如泪抱拥，原谅我，原谅我，清风可否吹走破碎的梦，心里爱着仍是你，加快步伐沉重，来看落泪随清风破送，吹不熄
的火种，人匆匆背上哀伤心过重，谁可知心沉重，如高山一样重，迷痴痴的爱欲动难懂。苦衷心中苦痛越来旁涌，原谅我，原谅我，清风可否吹走破碎的梦，深深里爱着仍是你，加快步伐沉重，来看落泪随清风破送。来看落泪随清风破雨泪抱拥送给大家，多谢多谢婆婆，多谢多谢 Patrick， 多谢 Alan Chan， 多谢 Q， 多谢阿伟，司徒多谢好听 ，Thank you Selina， 多谢多谢黎生 Alex， super super nice， 多谢 Mabel， 好耐冇唱好听系嘛，真系好耐冇唱啦嘛，我真系摆啱噶嘛个 category 系嘛，多谢你阿伟，多谢 Jingle Cake。今次找一个版本呢，其实是合唱版本的，都挺好听，我觉得他到本身。我就请 OKHello Hello， 你好好听，多谢 Chan Chan， 多谢保护艺人 Kenny Gordon， 太好听了，这首歌真的很久没唱，好听越唱越好，多谢你啊彩霞，多谢 K 哥。我想问一下，我想问 MK 大哥有没有帮我分享的，我想要看看那边那些。好，多谢 Patrick 的赞助。多谢 Gordon Winnie Win， 你好啊，头先忘记咗同你打招呼添，多谢你 ，Hello， 你好吗 ？Derek， 你说上一首，上一首，上一首，《搜神记》哦，你问你问阿 Charles 系嘛 ？Charles， 上一首歌系《搜神记》冇错 ，Thank you，Thank you， 多谢大家互相帮忙。希望大家喜欢这首歌，这首歌都真的很久没唱，转播紧，哎呀，我即刻睇，多谢 MK 大哥转播，多谢多谢，我望一望先。MK 小朋友，Hello MK 大哥嘅朋友，你哋好吗 ？So nice and good， 多谢 Ben Ben。多谢 Alan Chan 你好，多谢十三喺嗰边，多谢保护美人 Selina， Tony 你好 ，Ping Long Young Ping Hello Very Nice Voice Too， 多谢 Hello Steve Chan 你好啊，多谢你哋嘅支持啊，多谢。咁如果你哋觉得好听啦，咁都可以喺 MK 大哥嗰边俾赞助噶，咁我都会好开心噶，多谢你哋因为我觉得 MK 大哥都好辛苦，真系好多谢你哋，多谢 ，Thank you Thank you。